开心就想笑，笑了还想笑。为啥你想笑？看了就知道。说得好。嗯，杨，你看咱妹妹今天穿这小衣服，咋这么招人爱呢？哎呀呀，哎呀妈，哎呀，哎呀妈，哎呀妈，那小眼神，哎呀妈，你那么勾人呢？哎呀，还有这小头发，哎呀，太俊了你呀！我哎呀，哎呀，太棒了，妹妹，我都不敢往你那头瞅了。哎呀，脸筋出门前吃糖了吧？咋有那么甜呢？跟美女搭讪还这一套一套的，不是？有啥事求我？说妹妹说，你看你这话说的，就是对你好那是天经地义的事，夸你那是实事求是的事，当你的搭档那是缘分注定的事，谁不认谁不爱？这说什么呢？哎呀，前半截你夸得我心花怒放，后半截你惹得我火冒三丈，你就不能好人当到底吗？你知道刚才我看的都是什么不？违章停车罚单。什么呀？全都是信，全都是小姑娘给你写的信。哎，哎呀妈呀，就这事儿啊，这我感觉没有什么，没有挺必然的，你知道吗？哎，就是你哈，你感觉呢？就我哈，这两天脸老是红的呢。哎呀，你可别千万脸红哈，随便脸红，我怕你供血不足。实话怎讲呢？就是面积太大，浪费血呗。
脸，你吃啥呢？啊，吃啥呢？过锅吧。来呀，我妈早上给我带的。哎呀，阿姨真好。我妈一天什么都不给我带，一到中午我就又饿又困。你跟你妈说呗，没多少钱，给你带几袋的。不是脸，就是你那锅巴脆不？你说你这吞吞吐吐，谁多大事儿啊？你想知道锅巴脆不脆呗？你听，挺脆，有一天刘能
和张小飞两个人去野营。哎呀，老美了，支个小帐篷，小小河边儿，俩人。那小风不得嗖嗖的？哎，嗖嗖的，老凉了。俩住小帐篷里睡觉，睡到半夜哈，张小飞醒了，是吗？问刘能，哎，你看天上。繁星点点，你作何感想？就是我感觉哈，就是满天的星星，就好像地球一样，就有很多生命的存在。张小飞一大把子虎过去了，你虎啊，帐篷被人偷走了。相公今天我真高兴，真高兴。当年，当年，一晃结婚都两年多，好不容易清静一会儿，难得呀。相公，相公，哎呀，你一个人干啥呢？相公，你想我不？相公，你看就，你看这么一会儿啊，你看我的心呢，我的心呢，拔凉拔凉。啥呀，相公？拔凉不死了吗？真是的，相公，我问你，我好不好？哪好？举例说明。有劲儿。你想想啊，你这个有劲儿不是跟别人一样，你这有肌肉，对不对？我爸那车掉沟里了，都是你用双手抬起来的。衙门发大米，那扛回来的。行行，别，嘎子罐。别说了，相公。土豆。我问你，我要是和你娘掉水里了，你先救谁？你看，不说了吧？一到关键时刻你就这样。先救你。谁呀？你那游泳还没学会吗？学呀。我再问你，相公。我和你前任女友有什么区别？有区别，她是一盘没有下完的棋，你这棋下不完了。啥呢？姑娘，再问你，相公，你能不能只爱我一个？不能。不是，以后我们会生一个飞机啊，我会把爱分担给他一点，对不对？相公，再问你，你是不是现在心里还挨着别的女人呢？是啊。说什么呢？你妈。我妈呀。我跟你说，你妈最能看明星转起来，那票我都给她讨论好了，今天晚上就送去。相公，太好了，最后一个机会，你可以说出最想说那三个字儿呢。别问了。说什么玩意儿呢？你又来了，你比我有劲儿，你就欺负我。救命啊！开心就看新笑林，准时准点等着您。连连和韵韵呢，就是希望每天给您送去欢笑。明天同一时间，我跟你说，想看不许迟到啊！